同学，我们现在要上的内容叫温度与热。在这段过程当中，我们要学习的重点，第一个就是温度是什么意思，还有一个其实考的很少的温标的换算。另外比较重要的是要跟各位介绍热量跟比热，要了解它的意义，以及我们有一些计算题。还有一个会考试，可是很简单的热传播方式，这理论上说是背一背就好。另外一个叫热对物质的影响，这时候会出来另外一个重点，叫做融化热跟气化热。当然还有一些不用计算的考观念的题目，这是我们要学习的重点。第一个要跟各位谈的就是温度跟温标。第一个是温度，温度就是冷热的程度，啊，冷热的程度，它是一种感觉，它是一种感觉，啊，觉得温度高，觉得热；温度低，觉得冷，这是一种感觉。但是你要凭感觉去判断温度并不好，原因是因为感觉不客观。我们小学的时候就玩过什么冰水、热水中间放一个，你手觉得热，手觉得冷那种。还有人的感觉有范围、有限制，太热、太冷都不适合用感觉方法处理。所以我们要找一些性质会随着温度改变的，比如说颜色，比如说体积，比如说电阻的大小之类的，来帮我们测量温度。那这种，利用这种性质，某种性质帮我们测量的，就称为所谓的温度计，就所谓温度计。我们在实验室常用有所谓的酒精温度计跟水银温度计，那么他们基本上都是利用液体的热胀冷缩的性质来帮助我测量温度的。所以我利用液体的热胀冷缩的性质帮我来量测温度，有所谓的酒精温度计跟水银温度计。我们在八年级的时候讲过了，我们说它叫做酒精温度计，可是里面放的并不是酒精。那么因为熔点沸点的关系，酒精温度计适合测量低温，水银温度计呢适合测量高温。那么另外一个是有人会问过的话，叫做这个管柱都做的细细长长的，因为呢希望它有同样的体积变化的时候，长度的变化会比较明显，这样我会比较容易刻画刻度，我的测量会比较精准，我的观察也比较容易。所以我们说管内的温度计的管子做细细长长的，让我们的体积变化能够在程度上变化的比较清楚跟明显。 OK， 这就是，那光有温度计是不够的，我需要说一个温标，这个是几度，那个是几度，所以温度计上面的刻度就是所谓的温标。我们台湾用的是摄氏温标，摄氏温标，我们把水的凝固点定做零度 C， 水的沸点定做100度 C。那么美国人用的叫做华氏温标，水的凝固点定做32度 F， 沸点定做212度 F。那既然有两个温标，就会有温标的换算。那么以前的参考书上面会有一个公式，就是华氏温标换摄氏温标，摄氏温标换华氏温标。但是不要背，因为基本上考试就算考温标的换算，也没人考华氏换摄氏，摄氏换华氏，考别种。我们等一下看到题目来帮你做练习。那我们要用的是所谓的比例相同，我们是利用比例相同的观念来解决我们温标换算的题目。那我们等一下就会看到题目说如何用比例相同的观念来做温标的换算，就是跟各位简单的介绍一下温度计的部分。 OK。